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最新节目，我是小袁。我们经常会听到这样一句话，有些恋爱中的女人智商为零。小袁之前一直以为这句话就是个玩笑，然而直到看过今天这起案件后，我才意识到，也许她们不是智商为零，而是没有智商。本期案件内容讽刺性很强，制作不易，希望大家看完后长按点赞键支持一下。事情呢，还得从一个叫做卡迪夫的城市说起。它位于英国西南部，是威尔士区的首府城市，也是当地重要的港口和工业中心。在当地有个卡迪夫城市大学，由于这所大学位于市中心，而大部分写字楼又都分布在市中心，所以在这所大学周围有许多出租的房产，住着人员混杂的外来人士，那其中也包括城市大学的许多学生。2016年的8月19号早上8点，卡迪夫警局接到了一个求助电话。电话中的男子告诉接线员，自己女友呼吸困难，希望警方派人来帮他。几分钟之后，医护人员来到了男子所在的公寓。一进门，他们就看到了有个亚洲女人躺在地上，屋内的摆设也非常的乱七八糟。护士一边开始抢救，一边询问男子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。男子哭着说道，昨晚自己和女友吵了一架，期间自己动手打了女友。听到这话，护士就瞥了一眼男子，因为他的女友此时已经没有了呼吸和心跳。就在1个多小时后，医生宣布了这名女子的死讯。按照程序，卡迪夫警方马上逮捕了男子。这名男子名为乔丹·马修斯，是个在酒吧工作的英国小伙。死者名为 BCC， 是卡迪夫城市大学的24岁女大学生。两人呢属于情侣关系。走访调查时，他们的邻居透露，在救护车来到公寓的前一晚，他们就听到了这对情侣在吵闹。中途男子还大喊，你为什么要逼我这样对你？我不想这样做，但我不得不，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。听到这话，警员皱了皱眉头，你确定他说的这些话？邻居点头回答说，昨晚自己一直在看电视，本来看着看着快要睡着了，可是后来突然被这对男女吵醒了。自己本来想过去骂他们几句，但是后来觉得情侣之间呢吵架也是正常的事情，而且这对情侣那也是3天2头就吵的。那男的呢也不是第一次说这些话，可他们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男的他居然还真的把自己女友给打死了。在第一次审讯中，警员看着乔丹问道，你觉得自己该为你女友的死负责吗？不料乔丹却回答说，我认为我只有一半的责任。乔丹承认他的确和女友发生了争执，却同时说这不是很大的争执。乔丹告诉警方，自己当晚用拳头击打了女友的肚子，但是在看到女友受伤后便向女友道歉，然后2个人就上床睡觉了。自己还亲吻了女友受伤的胳膊。看着面不改色的乔丹，警员深吸了一口凉气，亏你还能这么淡定。在接下来的几天审讯里，乔丹一直坚称自己没有故意杀人，甚至还不断强调自己想和女友结婚，想让其成为自己的妻子，还说自己有 ADHD， 当晚病症发作才殴打了女友。那乔丹口中的 ADHD 又是什么呢？小袁我上网查了一下， ADHD 的全称是注意缺陷多动障碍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多动症。在大部分人的印象中，多动症好像只出现在小孩子身上，这成年人哪来的多动症呢？顶多也就是多情症。但实际上现代的医学研究表明，成年人他也会有多动症，只不过呢他是在儿童时期就患上的，是因为没有及时治疗，或者是说治疗的不彻底，以至于在青壮年阶段也会表现出一些症状。最常见的就是一些急躁焦虑或者是抑郁等等的情况。可即便如此，这种病也不会轻易扯上谋杀，所以警方就怀疑乔丹这是在撒谎，想以此逃脱罪责。因为尸检中法医发现，死者的肋骨以及下颚有多处骨折康复后的痕迹，其中一些就发生在前几周。一个正常的女大学生身体怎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唯一的可能就是死者生前经常遭受殴打。那乔丹为什么要殴打他的女友 BCC 呢？
警方调查了2个人的活动。在案发的前一天， BCC 从卡迪夫出发，前往伦敦约见朋友。在当时，朋友就发现 BCC 脸部有淤青。那即使 BCC 用化妆品掩盖，但还是被细心的朋友发现了。朋友询问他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，却被搪塞了过去。后来 BCC 坐火车回到了卡迪夫，当时乔丹还去接了他。当晚回到公寓后，乔丹在女友手机中发现了一条来自约会网站的信息。那一番浓浓的醋意就迅速升级为身体上的暴力。男友拿着手机质问女友：“你是不是背着我勾搭别人？你手机中的这个叫做 Ben 的人是怎么回事？”面对男友的质问， BCC 闪烁其词：“这就是一条诈骗信息，我都没登录过这个网站。”可对于这番说辞，乔丹根本就不买单。他一边跟随女友走进客厅，一边继续大吼。气头上的乔丹直接从背后推了女友一把，然后抓着她的头发，把女友像扔东西一样扔向了卧室。他撞到卧室门后， BCC 连忙喊道：“你能不能冷静一点？我胳膊好痛啊！”可这句话并没有让乔丹停止施暴，反而进一步烧旺了他的怒火。就这样， BCC 的身体不停地被女友拉扯，撞向屋里的各种家具。整个过程中 BCC 没有一个反抗。而更加奇葩的是，乔丹在用拳头殴打女友后，还亲吻了女友身上的伤痕。用他的话来说就是：“我觉得有点内疚，可亲完后一想到手机的短信，我自己的拳头又忍不住向女友挥了过去。”这件事情曝光后，立即就引起了热议，因为 BCC 的父亲据传是一位身家百亿的富豪。BCC 的英文名叫做 CC Theresa B， 大多数媒体的报道中将其翻译成了 BCC。早在案发9年前的2007年，15岁的 BCC 就独自来到了英国求学。2012年时入读了英国卡迪夫大学的国际贸易和管理专业。身边的人都说，和其他富豪千金不同， BCC 为人性格随和，没有大小姐架子。平时呢，他喜欢听周杰伦还有艾薇儿的歌。那从外貌来看，他既不追求网红那种苗条凹凸风，也不喜欢那种萌呆少女风。放到茫茫人海中，很难看出她是个富贵人家的女儿。她到达英国1年后， BCC 开始频繁在 Facebook 上分享和朋友的聚会照片。她由于同时会说西班牙语、法语、英语和汉语，所以 BCC 的朋友除了华人之外，还有英国人、西班牙人、法国人等等。那 BCC 社交媒体的评论区也是经常夹杂着几种语言。2009年 BCC 认识了第一任男友，对方来自阿根廷，但是后来因为身处异地等原因，2个人不得不分手。那人生的第一场恋爱还没尝到甜甜的滋味，就这样匆匆结束。2年后 BCC 认识了一个英国小伙，对方非常喜欢中国文化，甚至让 BCC 教他怎么用筷子等等。而在一来二去中，2个人逐渐成为了恋人关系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仅仅过了2年，这段恋情便又画上了句号。2015年 BCC 遇到了第3任男友乔丹，也就是上文中的那个暴力狂。当时乔丹在酒吧担任前台之类的工作，因为 BCC 经常和朋友在娱乐场所聚会，和所有2个人就这样熟络了起来。而在和乔丹确定恋爱关系之后， BCC 把自己社交媒体的头像就换成了和男友的合影，甚至还主动为男友的吃喝拉撒买单，就有点像包人的个情人。周围人透露，乔丹这个人控制欲非常强，只要他的女朋友和其他男生交流，他就会觉得很不自在。但也正是因为乔丹的影响，那原本即将顺利毕业的 BCC 开始频繁旷课，接连在几门课程上挂科，以至于被迫重考。但重考之后依然不合格，以至于被校方做出休学处理。而 BCC 的讲师马克表示，他自己也是亲眼目睹了这个学生的变化，从乐观外向逐渐变成了安静内向，最后甚至开始出现异常。从2015年11月 BCC 与男友开始同居，到案发的2016年2月，整整3个多月， BCC 一直忍受着男友的暴力，却从来没有想过要反抗，以至于最后被活活打死。而对于 BCC 的遭遇，很多人表示无法理解，一个如此富有的千金大小姐，怎么就爱上了街头小混混呢？那难道说这千金是假的吗？而为此就有人打电话给舆论集团求证，但工作人员表示自己也不清楚状况。随后一位该集团的前员工表示，
雨润集团的前总裁毕国祥确实有个女儿，而且就是新闻上的那个女孩。毕国祥也的确在2016年时前往英国处理女儿的后事。而对于这对父女的为人，这位员工表示，毕总的工作能力非常出色，在他们的行业带头建立了标准。他对女儿的家教也非常的严格，很早就将女儿送到了国外读书。那父女俩处于长期离别的状态，也可能是因为忙于事业，所以女儿出国后便很少教导女儿。案发4个多月后的2017年2月，英国卡迪夫皇家法庭召开了庭审，警方以蓄意谋杀罪起诉了乔丹。出庭作证的邻居表示，自从 BCC 搬来后，他几乎每一天都会发出尖叫和哭喊。在案发当晚，自己还亲眼看到乔丹揪着死者的头发从车上一路拖到了屋内。邻居表示，自己在很久之前也向警方反映过，那警员来到之后也的确教育了乔丹。可是乔丹这个人呢，一直死性不改。那因为一直以来没有闹出人命，女方呢也没有主动报警求助，所以警方能做的事情非常有限。而久而久之，自己就习惯了。不过案发当晚，自己还是报警了，因为自己女友觉得隔壁这次的殴打声比以前还要夸张。那除了邻居的证词，警方还呈上了尸检报告。而对于死者的伤痕，法医描述到，死者身上伤痕过多，以至于无法准确统计，但最低数量不在于40处以下，而且都是案发当晚形成的。面对警方的指责，乔丹除了利用多动症作为借口，还恶意狡辩。他说自己是空手道黑带，知道出手的力度，自己的殴打不至于会造成如此夸张的伤势。然而这个可笑的说法很快就被警方怼了回去。警方还戳穿了他的另外一个谎言，他口中女友所谓的出轨完全就是子虚乌有的事情，因为死者的手机里根本就没有安装 Tinder 这个约会软件，也根本没有一个叫做 Ben 的男人发来消息。2017年2月21号，英国卡迪夫法院宣布，乔丹·马修斯蓄意谋杀罪成立，判处终身监禁，且18年内不得假释和减刑。法官在作出判决后对乔丹说道，你女友为你提供居住的房子，为你买衣服、买车，为你去法国的旅游费用买单，可你不但没有感激你女友，甚至还活活打死了她。更让人心寒的是，在你女友去世后，你却一次次为脱罪而撒谎。法庭之外， BCC 的弟弟告诉媒体，自从姐姐去世后，自己父亲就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，自己和母亲更是悲痛不已，整个家庭因为姐姐的遇害久久不能释怀。对于 BCC 的遇害，有人说一切的根源都是因为死者爱得太深沉、太卑微，也有人说是乔丹太暴力、太血腥。错的到底是谁？如今再去深究已经没有过多意义。铁链虽然可以捆住恶魔，却无法捆住悲剧的轮回。我是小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